水军毅大尺度采访陈芋汐，这事儿你关注了吗？我尖峰时刻2025，今天就得说道，这可不是一般的采访。水军毅一上来就公布了陈芋汐2025年度的2大荣誉：世界泳联最佳女子跳水运动员，还有2026劳伦斯世界体育奖最佳女运动员提名。这荣誉可不是随便能得的，实至名归啊！就像全红婵2021年东京奥运会10米台破纪录夺冠，2022年就入围了劳伦斯年度最佳突破奖，2024年又蝉联奥运冠军，拿世界泳联最佳，这都是实力的证明。陈芋汐呢，2025年全年无败绩，14枚金牌，这简直就是奇迹。劳伦斯奖那可是体坛的奥斯卡，看的是成绩、体育精神、专注力，客观又权威。咱们观众可不能因为个人偏好就双标，否定任何一个都是不客观的，他们同样优秀，都值得咱们点赞。水军毅这采访开头就打感情牌，说陈芋汐是中国体育运动员里被网暴时间最长、涉及人数最多、密度烈度最强的。陈芋汐怎么回应的？他说和全红婵的关系不是那些言论能左右的，他们俩都处在舆论的漩涡里。这话说得太对了，网暴他俩都经历过，都是舆论的主角，谁也别想置身事外。说到这俩人的关系，那可真是微妙。站在国家利益的大格局上，他们都是为国争光的战友，互相兜底；可站在个人立场，他们又是实打实的竞争对手。金牌只有一块，只能一个人拿。网友们呢，往往忽略了第一点，放大了第二点，这就有点片面了。陈芋汐模糊了第二点，就成了很多网友不满的根源。事实胜于雄辩，陈芋汐自己也承认，在获得大湾区全运会单人金牌之前，她在奥运会、亚运会、全运会这些综合赛事里还没拿过单人金牌，都是全红婵拿的。她坦言，正因为没拿过，所以更加渴望。金牌只有一块，要想拿，就得让所有对手的能力都在她之下。全红婵就是她最势均力敌的对手。所以网友们觉得全红婵是不是被剥夺了参赛资格，或者裁判不公？这就是陈芋汐被网暴的最重要原因。陈芋汐呢，有勇气把这个话题公开谈起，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做到的。很多人说这次采访是大尺度，估计也是因为这个敏感话题。公开讨论，这得需要多大的勇气啊！网友们想要真相，或者更确切地说，想让陈芋汐面临的网暴减弱，得需要真相。可真相在哪儿呢？真相只在人心，人们只会认定自己认可的真相。就算有人或者相关部门公布陈芋汐和全红婵之间的机会和成绩都是平等、公平的，有些网友还是不认可，这只能靠时间给出答案了。我是真佩服陈芋汐，出身好，为了爱好和理想，付出了常人难以想象的努力和坚持。他说，他是一个不会轻易放弃的人，这才是他成功的关键。竞技体育，个人能力是关键，好的家庭条件只是锦上添花。水军毅采访他之前，他还在攀岩，屡败屡战，那毅力就是他性格的缩影。看他的手伤痕累累，可他没放弃，最终攀岩成功。这么拼，这么努力，这么坚持的运动员，不该被谣言诋毁、伤害。陈芋汐的心态那真是太强大了，顶级运动员就得有这素质。面对网暴，他把自己关在密闭空间，用头撞墙，然后用坚硬的壳来面对网络的风言风语，这内心得有多强大啊！说到家庭对孩子的托举，陈芋汐家庭条件好，爸爸妈妈是教练，他们竭尽全力托举女儿，给女儿配备最好的团队，这有什么错？咱们普通家庭不也都给孩子最好的，想让孩子起点高一些，人生顺一些，未来幸福一些吗？这不就是咱们每个人奋斗的动力和意义吗？不能因为全红婵出生于农家，没有父母的托举，就去嫉妒、诋毁有家庭托举的陈芋汐，这对陈芋汐不公平。陈芋汐有家庭托举，创造辉煌，很了不起。全红婵无家庭托举登顶巅峰，那是大奇迹。这事儿媒体和名人怎么看？有媒体说，陈芋汐和全红婵都是中国跳水的骄傲，他们之间的竞争是良性的，能促进彼此进步。有名人也表态，说网友们应该理性看待他们的竞争，
别因为个人偏好就否定其中一个。他们为什么这么表态？背后有什么动机和考虑？我觉得他们就是想传递正能量，让网友们别被谣言和网暴带偏了，得看到他们的努力和付出。时间会给出答案，咱们就期待全红婵和陈芋汐都在时间的长河里成为更好的自己，也期望咱们普通人能开拓眼界，扩大心胸，专注提升自己，奔向美好未来。这事儿还没完呢，咱们就拭目以待吧。全红婵的家乡，一个原本宁静的小村庄，因为这位奥运冠军的归来变得热闹非凡。这里不仅成了新晋的网红打卡地，更成为了一个充满荣耀与梦想的地方。全红婵的家原本只是村里的一处普通住所，但随着他的夺冠，这里也变得与众不同，每天都有人慕名而来，想要一探究竟。而全红婵的家人为了不打扰到邻居，也为了有更安静的生活环境，已经搬到了果园附近的新居。尽管全红婵的家人和亲戚们都保持着低调，但仍然有个别亲戚按捺不住内心的激动，晒出了与全红婵的合影。这一行为引起了全红婵的不满，她在评论区直言不讳地表达了自己的意见，质问为何不遵守之前的约定。在这些纷至沓来的访客中，有一位气质非凡的女士格外引人注目。她穿着时尚，举止优雅，据说是全红婵的大伯母。她的出现让网友们感到惊喜，也对全红婵的家庭背景产生了浓厚的兴趣。全红婵的成功不仅仅是个人的荣耀，更是家乡的骄傲。她的家乡因为这位奥运冠军而焕发了新的生机，村民们也因为全红婵的成就而感到自豪。他们热情地欢迎每一位来访的客人，分享着这份喜悦和荣耀。但全红婵的故事远不止于此，她的成功背后是无数个日夜的辛勤训练和不懈努力。从小就展现出跳水天赋的她，经过专业训练，逐渐成长为一名世界级的跳水运动员。她的每一次跳跃都凝聚着她的汗水和坚持。全红婵的家乡也因为这位奥运冠军而变得更加美丽和充满活力。村里的孩子们以她为榜样，渴望着有一天能够像她一样在国际舞台上为国争光。而村里的老人们每当提起全红婵，脸上总是洋溢着自豪和欣慰的笑容。全红婵的故事激励着无数人，她用自己的汗水和努力书写了一段传奇，而她的家乡也因为这位奥运冠军而变得更加美丽和充满活力。让我们一起期待全红婵在未来的比赛中再创佳绩，为国争光。随着全红婵的名声越来越响，她的家乡也受到了更多的关注，当地的旅游业得到了发展，村民们开始经营民宿和餐馆，为来访的游客提供服务。全红婵的家乡正在逐渐成为一个集体育、文化和旅游于一体的特色小镇。此外，全红婵的成功也带动了当地体育事业的发展，许多学校和社区开始重视体育教育，鼓励孩子们参与体育锻炼，培养他们的运动兴趣和才能。全红婵的故事成为了激励当地青少年积极向上、追求卓越的典范。在全红婵的影响下，她的家乡正在发生着翻天覆地的变化，这里不仅成为了一个充满活力的体育小镇，更成为了一个充满希望和梦想的地方。村民们的生活水平得到了提高，孩子们的未来也变得更加光明。全红婵的故事是关于梦想、努力和坚持的故事，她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只要有梦想，只要肯努力，就没有什么是不可能的。她的家乡也因为她的成就而变得更加美好。让我们一起期待全红婵在未来的比赛中再创佳绩，为国争光。同时也让我们祝愿她的家乡能够继续发展，成为一个更加繁荣美丽的地方。全红婵再次惊艳全场，438.20分的高分让对手望尘莫及。这个瘦小的身影仿佛是上天派来的跳水仙女。然而谁能想到，在这个天才少女背后站着一位教练狠人。他曾经忍痛开除当红的跳水王子田亮，将跳水女皇郭晶晶送上裁判席，如今又捧出了全红婵这位新一代跳水天才。这个被称为中国跳水界铁娘子的周继红，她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说起周继红，她的故事可不简单。那是1977年13岁的周继红站在湖北跳水队的选拔现场，瘦小的身躯里藏着一颗倔强的心。
在所有人都认为他太弱小的时候，教练却在他身上看到了不一样的东西。这孩子骨骼清秀，弹跳力惊人，最重要的是眼神里有股不服输的劲儿。就这样，家境贫寒的周继红踏上了改变命运的跳水之路。为了不辜负教练的期望，他把每一次训练都当成最后一搏。天还没亮就起床热身，别人跳10次，他跳20次，膝盖磕破了贴块胶布继续练。这股拼劲儿让他很快就从队里的小透明变成了小明星。但是进入国家队后的周继红却尝到了坐冷板凳的滋味。年纪小，经验少，这些都成了他无法上场的理由。但周继红并没有抱怨，而是默默记住每个细节，把替补席当成了最好的课堂。1984年，命运给了他一个机会，原本要参加奥运会的主力选手吕伟突然受伤，19岁的周继红临危受命，没想到这个替补不仅上场了，还一鸣惊人，435.51分。这个分数不仅帮他拿下了金牌，更是为中国女子跳水队拿下了历史性的第1枚奥运金牌。然而当所有人都以为这个黑马会继续驰骋赛场的时候，周继红却做出了一个让人意外的决定。他选择去北京大学读英语，开启了全新的人生篇章。在校园里，他遇到了生命中的另一半田秉义，两个年轻人很快坠入爱河，组建了小家庭。本以为会就此过上平静的生活，但看到中国跳水队一度陷入低谷，当过运动员的周继红坐不住了。1998年，他做出了人生中又一个重大决定，把孩子交给父母照顾，毅然决然地重返泳池。这一次，他不再是那个追逐金牌的运动员，而是要带领更多年轻人去追梦的教练。周继红重返泳池后的第一个重要发现就是14岁的田亮。1997年，这个阳光帅气的大男孩一出现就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这孩子简直就是为跳水而生的。周继红一眼就相中了他，果然不出他所料，田亮和郭晶晶这对黄金搭档横空出世，一个帅气逼人，一个青春靓丽，亮晶晶组合迅速成为了跳水界的顶流。田亮更是凭借着出众的天赋，收割了超过70枚金牌，堪称跳水界的收割机。但是成名带来的不只有荣誉，还有诱惑，商业代言接踵而至，综艺节目抛来橄榄枝，田亮开始忙得连训练都顾不上了。周继红看在眼里，急在心里，一次次的谈心警告似乎都不管用。2005年，他不得不做出一个心如刀割的决定，将田亮开除出国家队。这个决定让他在网上挨了不少骂，但作为教练，他必须坚持自己的原则。相比之下，郭晶晶的故事就圆满得多。这位跳水女皇不仅在赛场上所向披靡，退役后还听从周继红的建议，去考取了国际裁判资格。看着曾经的爱徒在2021年东京奥运会上以裁判身份重返赛场，周继红眼中满是欣慰。而说到周继红最得意的关门弟子，非全红婵莫属了。第一次见到全红婵时，这个来自小县城的瘦弱女孩怯生生的，谁能想到她会是块跳水宝藏呢？但周继红就是有这样的火眼金睛。2021年东京奥运会，13岁的全红婵以碾压式的优势夺金，惊艳了全世界。这孩子就是老天爷赏饭吃的。看着全红婵在2023年杭州亚运会上再创佳绩，周继红笑得合不拢嘴。这3个故事就像是周继红教练生涯的3个重要注脚，有遗憾，有欣慰，更有惊喜。然而成功的背后从来都不是一帆风顺。当教练这些年，周继红没少吃瓜自己。他太强势了，他权力太大了，他把天才运动员赶出队，什么意思？网上的质疑声一波接着一波。2004年的体育总局领队研讨会上，甚至有人当着他的面质疑他手中权力过大。更要命的是奖金门事件的爆发，有人举报他私吞运动员的奖金。这些争议像一把把锋利的刀，戳得周继红心里直痛。但他选择了沉默，用实力说话。等到游泳中心公布账目，那些质疑他贪污的谣言不攻自破。不过说实话，当一姐级教练也不容易。1999年，他带队在世锦赛上拿下9金1银的好成绩。
可以说是春风得意。谁知道好景不长，2000年悉尼奥运会就给了他当头一棒，除了熊尼拿下1枚金牌，其他项目全军覆没。这个打击差点让周继红躺平，但他很快就调整过来，开始琢磨是不是自己太注重技术，忽视了运动员的心理问题。从那以后，他开始研究运动员的心理辅导，每天跟队员谈心，了解他们的困扰，教他们如何调节压力。这一招果然管用，队员们的心理素质明显提高了，在大赛中也不再会因为紧张而发挥失常。这些年他带出的弟子们在国际大赛上拿奖拿到手软，而那些质疑的声音也渐渐被他的成绩压了下去。实力永远是最好的回应。2023年2月，周继红拿下了年度最佳教练员的称号，这个奖杯是对他多年付出最好的答卷。如今的中国跳水队可以说是人才辈出，全红婵和陈芋汐这对双子星的组合简直就是教练心中的顶配。赛场上他们是对手，私下里却是形影不离的闺蜜。全红婵性格内向，每次接受采访都躲在陈芋汐身后，而陈芋汐就像个贴心姐姐，总是主动帮全红婵解围。在杭州亚运会上，当全红婵以绝对优势夺冠时，陈芋汐第一个冲上去拥抱她，这一幕让在场的观众都感动得红了眼眶。看着自己的徒弟们既能拼搏又懂得互助，周继红感到无比欣慰。这不就是他一直想要打造的团队氛围吗？从贫困少女到奥运冠军，从运动员到金牌教练，周继红用自己的人生经历告诉我们，只要坚持梦想，就没有翻不过去的山。而他最大的本事就是懂得如何让每一颗种子都开出最美的花，这不就是最好的铁娘子吗？刚柔并济，既有铁腕手段，更有一颗温柔的心。近日，全红婵家人接受了凤凰的专访，在这次访谈中，他们勇敢地站出来，澄清了那些不实的传言，也让我们得以一窥这个家庭背后的真实故事。让我们先来谈谈那几则被传得沸沸扬扬的谣言。其中一则声称全红婵的妈妈曾说过，嫁过来20多年都不知道有这么多亲戚。可事实上，全妈当时的原话是，如果有这么多人关注，每个人给1块钱，我也不至于没钱去看病。就是这样一句被曲解的话，在网络的传播下，竟引发了亲戚间的误会，导致关系变得紧张。我们可以想象，全妈妈在面对这样的误解时，内心该有多么的无奈和委屈。她或许只是在困境中感慨了一下生活的艰难，却没想到会被扭曲成这样伤害亲情的言论。还有关于全红婵和妈妈关系的恶意揣测，有人说全红婵躲开妈妈拍的手，是和妈妈不亲近，但真实的情况是全红婵肩上有伤，还贴着膏药。而妈妈当时可能没注意到拍她的时候用力稍大了些，这才让全红婵喊疼。全妹还对妈妈说，妈妈，我那里有些疼。这明明是一个孩子在向妈妈诉说自己的不适，却被别有用心的人歪曲成母女关系疏远。全妈在采访中也提到，女儿平时还会让她抱着拍呢，这足以证明母女俩的感情深厚。在生活中，我们也常常会有这样的经历，身体某个部位受伤时，哪怕是轻轻的触碰，也会感到疼痛。全红婵的反应再正常不过了。再说说房子的问题，有谣言称全红婵家里住别墅。全红婵的哥哥全晋华对此进行了回应，他说，虽然家里的生活因为全红婵的成功有了很大的改善，现在买东西确实不像以前那么拮据了，爸妈生病住院也能负担得起费用，但他们并没有住别墅，他们一家依然住在果园里，过着踏实的生活。那座被提及的房子其实是大伯盖的。全妈回忆起当时的情景，眼里满是感激。大伯盖好房子后，对他们说可以住在这里，以后要是没钱还能长期住下去。在农村，这样的亲情帮扶是很常见的。大伯的这份心意，对于全红婵一家来说，无疑是雪中送炭，也体现了浓浓的家族温情。除了这些谣言，还有一个尖锐的质疑指向了全红婵的家人，那就是有人指责他们消费全红婵，蹭她的流量。全哥在回应时态度十分坚决，他说自己的视频里很少出现全红婵的身影，就是不想利用妹妹来博眼球。曾经有 MCN 公司给出几千万的签约费，这对于很多人来说是一个难以抗拒的诱惑，但全哥毫不犹豫地拒绝了。他深知全红婵是自己的妹妹，不是赚钱的工具。在这个物欲横流的时代，能坚守这样的底线是多么的不容易。全爸也表示，全红婵是自己的女儿，女儿回家一起吃饭，这是再正常不过的家庭团聚，怎么能算蹭流量呢？他们靠自己的双手种果园，
努力经营生活，从不会主动向女儿索要奖金，也不过问她赚了多少钱。他们明白全红婵是国家培养的运动员，一切都听从国家的安排。在这次专访中，全红婵的妈妈还说出了自己内心深处的愿望。她眼含泪水地说，虽然现在外界看起来他们家似乎很风光，但她最大的心愿就是在农村盖一栋房子，让每个孩子都能有自己独立的房间。这简单的愿望背后蕴含着一位母亲对孩子深深的爱和对家庭稳定的渴望。对于全红婵的妈妈来说，经历了生活的风风雨雨，她深知家的重要性。一个能让孩子们安心居住的房子，就是他奋斗的目标。回顾全红婵的成长历程，她从一个默默无名的小女孩，凭借着自己的天赋和努力，在跳水领域取得了举世瞩目的成绩。她的每一次训练都是汗水与坚持的交织。在训练场上，她无数次的从跳板上跃起，在空中完成各种高难度的动作，然后精准的入水。那溅起的水花是她努力的见证，而她的家人一直都在背后默默支持着他。在他还未成名时，一家人虽然生活贫寒，但相互扶持，共同面对生活的艰辛。全爸每天辛勤地打理果园，全妈操持着家中的大小事务，哥哥姐姐们也各自承担着家庭的责任。当全红婵在赛场上崭露头角后，这个家庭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但他们并没有被突如其来的关注和财富冲昏头脑，而是依然保持着那份质朴和勤劳。全哥在果园里忙碌的身影依旧，他精心照料着果树，从施肥、浇水到修剪枝叶，每一个环节都做得一丝不苟。全爸